今天的露营地啊，梦里水乡黎桥，夜晚的灯光很漂亮啊。黎桥是4A景区，也是我们通云的重要旅游景点之一啊。夜晚的游客也是很多啊，这边停车场车全部停满了啊。我把车停在最里面了，晚上尽量把车停到景区里面去。外面很冷，坐在车里面啊，天还没黑，待会我们进去啊。黎桥水镇啊，在这里我简单的和大家介绍一下，它主要是分几个板块啊，一个是水镇、漫园、老街、民俗4大功能园区构成，总建筑面积是4.37万平方米，以5A级景区打造，主要是集中展示了这个徽派文化、地域文化、民俗文化、田园文化以及独特的黎桥水文化。白天可以漫步古街道啊，品尝各类美食。夜晚呢，主要有各种表演，灯光秀、打铁花、全息投影等。那待会儿我们就进去看一看啊。天黑了，进景区里面。我就跟他打个招呼，你可以直接进去。看到顶后面那个停车场呢，知道吧？后面那个停车场。好。不走。好，谢谢你。车子停好啊。好，谢谢。先看一下啊，这个是打铁花。黎桥水镇啊，就是桥多啊，你看这个桥都是很有特色啊，拱桥，前面还有一个塔，很漂亮。车停在景区里面，感谢兄弟们的大力协助啊！班长，姜，好，给你带来了，好，咱这搁车里面，我们来早一点就好了哦。所以今天来的有点迟，不过还好到景区里面来。它主要这个黎桥水镇啊，主要是夜晚的灯光漂亮。对，待会我们大家去看看，转一下哈。好。这里的景色好吧？我们先吃饭去，坐我车啊，开车过去啊？开车过去有点远哦。来上，我来上。来，我上前面了。你看，这是漫园吗？对，漫园正对面，新月土菜馆，它是一家老店了。这是和平街道是吧？和平街道。董老板。新月土菜馆。对，欢迎，特别欢迎老班长，对，欢迎，好，走。今天的客人比较多，小月这样来讲，我们就在底下了。对，底下不好的很嘛。就这样，你看，好。好的，那李先生，全是本回。这个是老清汤，就是家门口的纯阳老汤，那个啤酒鸭，对，土豆烧牛肉，这个就是那个河山杆子，这是自己清杯炒，对，和平嘛，好，就这样啊，好，生姜香菜，生姜，姜，这是特有的酱汁味的，糖醋味的，来，尝尝啊，好了。来，搞个尝尝。吃好了，来，我们到里面，小玉，帮你转一下，转一下，好，OK。师傅，大莲花什么时候开始啊？9点半是吧？那我们去逛一下，好吧？好不好？这么美丽吧啊！马上打电话开始嘞。马上开始了啊！好，走，过去看一下。这边马上就要打铁花了啊！看，现在有很多游客在这里看。
晚安和战友们在立交水镇逛了一圈啊，他们都回去了，我也洗一洗，准备休息了啊。那么战友们，我们就明天见啊。